传到越南呢，把这个谁呢？把这个不是别人啊，把这个周国峰这个地盘就给抢了。那老铁抢了周国峰的地盘之后，周国峰也服了。确实，隔了天啊，周国峰赔偿了当事人，说了越南他们2万块钱，啊，赔偿2万。那老铁，2万块钱到手之后，啊，咱说了，越南他们就很快跟着谁呢？越南张军他们养了一些伤之后，就在1990年的5、6月份就进军了当时的火车站了。那进军火车站之后，越南他们又大刀阔斧的改革，由越南这时候他也不上班了啊，由越南。开始那个当这个火车站小偷的这个大哥了所说的，而且越南他们在火车站这一战成名了，因为周国峰被磕了嘛，周国峰撤出，他本身是南岗区大哥，那大哥级的，撤出南岗区的火车站这附近，啊，而且很多江湖人、社会人也都传了，说操妈的啊，那焦安南那个叫张军的这帮小逼崽太狠了，把他妈周国峰大哥都给干了，而且周国峰啊让出地盘不说，还赔钱了，越传啊这个名气越大。所以说，在1990年中旬左右的时候，越南在火车站这块就已经就扬名了，啊，那该火车站这块他就属于一哥了。但是他跟这个南岗区的大哥，一把大哥，区别还是很大的，啊，整个一个区，哈尔滨有南岗区，有香坊区，啊，这区那区的还是挺大的。但是简单来说吧，越南在当天接受这个地盘之后，很快这帮兄弟啊就开始适应火车站这块的买卖。仅仅2个月，也就是到这个1997年的8月份左右吧，乔四儿这几个大新闻咱说一说。乔四儿在810，在1990年的8月10号，乔四儿团伙覆灭了，被抓了嘛。那一夜之间，哈尔滨的江湖格局又改变了。袁楠也知道，说乔四儿没了，我他妈下一次啊，我要当乔四儿这样人啊，我要混成乔四儿那种顶级大哥。其实老周黎明都说了。说越南呐，给哈尔滨早早晚晚啊，他能当他们哪个区的大哥？这小子不是池中之物，他说小了。越南哪是哪个区的大哥呀？越南后来就是哈尔滨的大哥。你叫哈尔滨叱咤风云，在黑龙江省最牛逼的满力柱，见越南他也嘚瑟。那老铁，越南大刀阔斧的改革就在8、9月份，也就是进军战前2个月之后，越南挣多少钱？这一天啊，焦艳楠回家了。焦点发瞅着袁楠，回来了，小楠呢？袁楠往屋一进，叭，一包东西就扔桌子上了，扔到桌子上，焦点发讲话啥呀？袁楠讲话了，我干这个刘万龙的时候，爹，你东借西凑的，你给我拿了10万块钱摆事儿，还记得吧？当时找的乔四儿，找的李正兴摆的事儿，焦点发当时花了10万。说爸，你儿子现在能挣钱了，啊，你帮我办事那10万块钱呢，我还给你。咋的？焦点发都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，这多少钱？10万？你抢了儿子？我没抢，也赚钱。现在这个，那些扒手啥的都归我管啊。然后呢，多少还收点保护费。咋的？你这2月，你这个团伙挣10万，还是你挣10万呢？袁楠一笑，爸，这是我的分红。我的乖乖呀，我儿子出息了啊！你看，要一般的爹就得说你他妈抢劫了，你犯法了，儿子，你这不快了吗？袁楠在90年2个月分了多少钱？老铁，分了10万，那相当于当时一个月5万了，一年60万了。袁楠多牛逼呀，这小偷多挣钱呢。还是平分的，他能分10万2个月，那什么小双啊，你包括张军啊等人都分10万块钱这俩月，这个团伙肥了，有钱了，有钱之后很快天天夜夜笙歌，啊，小偷呢还是让这个当时咱说了这个老棒子管，老棒子就拜焦岩南的门下了，啊，老棒子管小偷，然后这个有什么纷争的话，袁南出去。那老铁，当天他们有钱之后，天天晚上在火车站跟前有一个，这个。那个年代还不叫夜总会呢，叫啥呢？叫歌舞餐，天天晚上上歌舞餐。那歌舞餐有小妞的。这一天，袁楠他们往屋一进，老铁啊，歌舞餐的老板呐，都听说焦岩楠他们这个团伙在火车站占片了。
这个老板姓董啊，叫董小丽，是个男人啊，不是女人。这董小丽上前就来敬酒来了。哎呀，小南哥，哪位是小南哥，哪位是军儿哥呀？因为他这个团伙只有焦元南跟张军是领军人物。哎，这但这股劲老铁啊，他们还咋的呢？他们还没买什么大哥大呢啊，也没买什么汽车呢。元南有时候开他爸的212，有时候借老周的车啊，但是已经很牛逼了啊。这个焦元南瞅瞅啊，我是焦元南呢。啊，我是张军啊，啊，董小丽都30多岁，快40了哈、啊。说那个小南哥呀，啊，那个、啊、这个张军啊，小哥，这样啊，这个哥午餐是我的啊，今天晚上呢，你们来消费啊，那个全部免单啊，那个早仰慕你们了啊，一直想拜见你们，这你们来了。袁南一瞅，啊，这怎么的？啊，全免单。这会儿焦元南就知道，说他妈这打仗有名真好啊！你看这主动就有人就是玩出来都免单了，不但免单不说啊，董小丽就说了，说南哥呀，其实呢，我建议你啊，火车站那嘎子周边这些圈子做买卖的人挺多，哎，尤其是开店的各种商店的啊，你除了这些扒手啊，你可以适当的收点保护费啊。当时元南瞅瞅他，说收保护费，张军讲话了。啊，这他妈是个发财的路啊！啊，董小军、董小丽讲话说这样，南哥啊，别的不说，一年我这嘎有啥事儿的话，啊，那个你们帮我照看点啊，然后呢，我一年呢，我给你们拿5万。就董小丽这一家老铁，搁午餐就给焦元南的团伙拿了5万块钱保护费，而且啊，通过董小丽。啊，袁南又听说啥呢？说上一任周国峰啊，摆了当时站前的这个小派派的大哥了，说你们要是在这家想长期住在啊，你们得摆摆站前这个白道大哥，也就是站前小派派铁路街的这个一把手。啊，那长话短唠，从那一天开始，有很多商家就主动去找他们收交保护费了，不是收，哎，已经形成模式了，他不是刮小偷挣钱了，连收保护费带小偷。一年一人都能整几十万。那元南当天呢听取他的意见，第二天开这个会，把维持白道这个活啊就交给谁了呢？说小双啊，明天你去看看啊，那个然后呢你看看需要多少钱，你去上那个小派派去沟通一下啊。因为元南跟这个阿 Sir 吧，他天生他就挺惧怕阿 Sir， 你看元南这么胆大，他怕两样东西，一个怕警察，二是怕鬼啊，怕夜路啊。说你这么的，这个你去这个你们呢，你去一趟。这第二天刘双，因为刘双打仗不行嘛，刘双是军师，就是也是这个团伙里面这个动脑的人，就像咱们讲刘勇里面的二本似的。那第二天啊，刘双呢给袁南那嘎拿了多少钱？拿了2万块钱啊，拿了2万块钱。很快咱说了，刘双啊就见到了，当时来到小派派那个啊，刘双花了鸡巴几千块钱买了不少烟啊，然后到那个阿子讲话了啊，找了小老弟儿，哎，一进屋说那个你好，那个找一下咱们那个一把所长啊，我是这个哪哪哪哪哪哪的啊，然后做点小生意，想那个见一下这个所长。底下小派派人瞅瞅他，你啥事儿啊？那个没啥事儿，我叫刘双啊，就是看看各位哥都辛苦了是不？那啥，把那个烟放下，成箱子的烟，老铁，不是成条，成箱子的，那一箱可能得40-50条吧，是多少条？叭叭把这些烟往那一放，小派派，咱说一个小派派也就10-20个人，使劲说20个人，10多个人，一瞅，我操，全是成条的啊，老铁，成箱子的烟。说你等一下啊，那个我给你们，我给你找这个领导去。不大一会儿，这个小老弟上楼了。啊，帮忙一敲门，啊，严所长，啊，这个一把大哥，这个所长啊，姓严，叫严春明，啊，老严一听说什么事儿，说楼下呀来了一伙人，啊，领头的这小子叫什么刘小双，说找你有事儿，啊，出手挺敞了，给咱们直接干了4箱子烟，4箱烟不便宜，可能10厘啥之类的啊，老严一听，让进来，哎，这不刘双。很顺利的就见到老严了，往屋这么一进，你看小双干别的不行，就这活他干行。老严一瞅，你是
你好，严所啊，那个自报家门，那个我大哥呀叫焦元南啊，二哥呢叫张军儿，咋说呢？长话短唠，那个唠点干的。上一任那个周国峰啊，国峰大哥那个地盘啊，我们就回来了啊，我们跟老棒子，我们在这嘎干这个买卖啊，因为周国峰之前也摆着当时咱说这个白道大哥老严了，老严一听。老周怎么？老周被你们干了？老周，你看那年代人他妈被干完，他不报警，说被你们干了，不回来了。那个，这么说吧，大哥，老周一年给你拿多些啊？我指定比他拿的更多。大哥，谁呢？在这干，你都做你的所长，是不是？那个战前的派出所所长比一般的这个分局的副局可能都他妈好，明白啥意思没？因为他那地方乱。一乱呢，就是，哎，就好，就不用细说了啊。那都是这市领导、市局领导亲自点名才能派去的，他不像普通那个啊，街边的派出所那。这老周一听，怎么的？啥意思？小双把2万往那一拽，啊，一个大信封啊，啪一拽，说那个严所，那个多了不说，少了不落，这2万呢，啊，你先拿着。如果这一年顺利的话，到年底啊还有分红，那个我就替我南哥呀先孝敬孝顺你了。还有以后咱们所里面的这些阿 Sir 啊，一共能有10多个人，我看了，那个每个月那时候的阿 Sir 好像90年也就是工资200块钱，咱就说往多说吧，说每人咱们呢再给他包个300、500的红包啊，作为奖金奖励大伙啊，那个替你也这个维护维护下面。这老周一瞅，我操你妈的！这帮小子办事真敞亮啊！老周讲话了，老弟呀、啊，你这么的，你回去跟你那个小南哥呀，还有什么张军他们说一声，改天有时间我请他们吃点饭啊。然后啊，战前这块你们就干啊，大刀阔斧的干。如果需要我帮忙啊，一会儿啊记下我的电话，有时间呢常沟通。小三一瞅，谢谢严哥。那老铁，在1990年8月份左右，这个焦元南他们在战前就属于当了一把大哥了，而且白道也交上了白道的一把大哥。